就在众人不解之际，楚风却突然盘坐而下。这一下，众人则更加不解了。楚风此行此举根本就不是有恃无恐了，而是全然没有将此刻的危险状况放在眼中。但是这不对啊！楚风一路走来是如何破开那一座座沙阵的，他们都看得清清楚楚。在他们的印象中，楚风不仅不是一个大意的人，相反，他更是一个极其谨慎的人。就在此时，那磅礴的气焰已经攻到楚风近前，凶残霸道，仿佛要吞噬一切，撕裂一切，毁灭一切。不过，就是如此残暴的6种气焰，却未能靠近楚风，因为他们无法穿透那金色的光芒，他们全部被楚风那头顶之上3件至宝融合后所洒下的金色光芒所抵挡了下来。原来如此，原来楚风早就预料到会有这波反扑攻势，所以才将3件至宝融合。殷明朝与紫薰衣皆是恍然大悟。与此同时，围观的众人也终于知道为何楚风会这般有恃无恐了。原来楚风早有准备，不行啊，哪怕是那金色的光芒，似乎也抵挡不了多久。虽然已经明白了楚风的打算，但围观众人依旧是担心不减。虽然3件至宝所化的光华的确将那6种气焰挡了下来，可看那个样子，显然无法长时间阻挡。这样下去，楚风依旧是危险的很。震开！就在众人担心之际，楚风的双臂却忽然张开，刹那间，道金色的结界之力便自楚风体内散发而出，化作了一道阵法，将楚风围绕在当中。这座阵法一经出现，所有人都是眼前一亮。虽然这座阵法出现之后立刻成型，但是哪怕外星人也看得出来，这座阵法酝酿已久。这说明楚风布置这座阵法已经很久了，只不过他是在体内的时候便开始布置这座阵法，这才导致这座阵法一经浮现便已是大成状态。最重要的是，这座阵法防御力惊人，乃是一座极强的阵法。果然，楚风他早有应对之法，只是这防御阵法虽然厉害，可那6种气焰却也非先前可比。如此磅礴的气焰，楚风这座阵法真的挡得下来吗？可尽管楚风的阵法让众人眼前一亮，但人们却也不觉得楚风就一定能挡下那气焰的攻势。阵容就在众人担心之际，楚风却是大喝一声，随后双臂收拢，双掌合并，下一刻，磅礴的结界之力便自楚风体内散发而出，与那头顶之上倾洒下的金色光芒相融在一起。当阵法融合了3件至宝所化的金色光芒之后，顿时力量大增，远非先前可比。震起，紧接着，楚风那合并的双掌猛然分开，双臂也是随之张开，左手右手各自打出了一个奇特的法诀，那大阵便开始旋转起来。当那大阵旋转之后，那正在疯狂攻击阵法的6种气焰竟然有着被弹开之势。楚风的阵法与那磅礴气焰相比，已经占据了上风。这阵法直到此刻，人们才意识到，原来那3件至宝融合的力量只是辅助，楚风的这座阵法才是破解的关键。可就在众人惊叹之际，原本盘坐在地上的楚风却是已然站起身来，他眼眸凌厉，并且大喝一声：“阵破！”声音响起之际，那旋转的阵法竟如同千军万马一般，向四周发动了攻势，与那磅礴的气焰冲撞在了一起。金色的光芒势不可挡，竟然硬生生的将那磅礴的气焰给冲散开来。很快的，金色的光芒覆盖了众人视线所及之处。而当金色光芒消散之际，人们惊愕的发现，楚风安然无恙的站在当中，而那6种气焰已是彻底消失，破开了。楚风成功的破开了此阵，人群再度沸腾。此时此刻，他们当真是又惊又喜。正所谓，当局者迷，旁观者清，有时候就是这样。虽然他们只是旁观者，可是他们却更能够感受到那阵法的恐怖。这样的阵法都被楚风破开，他们怎能不喜？最重要的是，楚风这破阵的手段可谓行云流水，并且提前就预料到了一切，真可谓运筹帷幄，气度非凡。这是在场之人都所不具备的，他们怎能不惊？然而就在这时，未知藏地上方那座连接着楚风能够映射出楚风状况的阵法忽然变得暗淡起来。与此同时，那道映射在虚空之上的巨大光幕也是随之消散。这座阵法失效了，怎么会这样？此刻莫说旁人，就连殷明朝也是目光一动，原本喜悦的面容被紧张所覆盖，并非阵法失效，而更像是被某种力量阻隔了。紫薰衣判断道：“你是说有人故意封锁了我们这座阵法？”殷明朝问道：“多半如此。”紫薰衣回道。听得紫薰衣的话后，殷明朝不再作声，可是眼中的不安之色却是越来越浓。失去了这阵法，他们便等于失去了与楚风的联系。虽然楚风破开了那座最强的沙阵，但是目前到底是何种情况，他们却全然不知。尤其是当那颗与楚风联系的珠子也没有任何反应后，他们就更无法确定楚风的安危了。这颗珠子原本可以反映出楚风的状态，楚风是否受伤都会有所显示。可是自从之前楚风进入疗伤阵法的时候，这颗珠子便失去了楚风的影子，所以那个时候人们才觉得楚风已经死了。不过当楚风自疗伤阵法出现之后，这颗珠子上便重新出现了楚风的影子。只不过现在这颗珠子再度失去了楚风的影子。经过先前的事，殷明朝他们倒也没有那么悲观，因为说明未知藏地内的确有着某种强大的力量，可以隔断楚风与这颗珠子的联系。所以哪怕这颗珠子失去了楚风的影子，也不代表楚风就出现了生命危险。可哪怕如此，殷明朝他们却依旧担心。简而言之，只要还没有确定楚风是安全的，那么殷明朝等人那颗悬着的心便无法落下来。不对，与此同时，身在生死阵中的楚风也是眉头一皱。怎么了？淡淡开口问道。不知为何，我失去了与殷前辈他们的联系。楚风说道。他的确感觉到了，因为这与先前他进入隐蔽阵法的感觉不同。那个时候他可以听到殷明朝他们的声音，但是此刻他却是一丝声音都听不到了。此刻
楚风能够听到的唯有这生死阵中的声音，来自外界的声音被彻底切断了。莫非发生了何事？淡淡问道。不知道，但肯定不会无缘无故就失去这种联系才对，定然是联系我们的阵法出现了什么问题。楚风说道。可楚风还来不及多想，周围便忽然传来了山崩海啸般的狂风之音。仔细一看，楚风注意到周围的山石正在发生巨大的变化，原本坚硬的山石化作了道道白雾，向天空飘散，烟雾太多，很快便将这片天地都覆盖起来。这种情况下，楚风的可视距离也是越来越小，到的最后，他的眼前白茫茫一片，竟什么都看不到了。不过好在这种情况没有持续多久，片刻之后，白茫茫的烟雾开始消退。那时随着烟雾的消退，楚风的目光也是变得凝重起来。他能够感觉到，此刻的他已经不在生死阵中，而是身处另外一个地方，并且楚风从远处的烟雾之中发现了2道身影，只不过因为那烟雾并未彻底消散，那身影很是模糊，就连楚风也无法确定那2位的容貌。敢问前辈，可是这位织藏德的创造者？楚风并未向对方靠近，而是先是对着那2道模糊的影子施以一礼。年轻人，过来吧。一道苍老的声音缓缓响起。听得此话，楚风才向前走去，而靠近之后，楚风的目光之中则涌现出了些许惊讶。那2道身影的其中一位是一位老者，这位老者身穿一袭黄色长袍，那长袍很是独特，似是皮革，但又不像是皮革，看上去有些粗糙。但以楚风的眼光来看，那长袍可不是寻常之物，应该是至宝才是。这位老者头戴兜帽，但是这兜帽包裹的并不严实，能够看清他的面容。他的脸偏黑，脸上并没有多少皱纹，但是他的眉毛和胡须却是淡黄色，与身上的长袍有些接近。胡须不是很长，但是眉毛却很长，竟有1米有余。楚风初步判断，这位老者就是召唤他的那位。至于为何这样判断，那是因为另外一位并不是人，那是一头鹿。这头鹿并非是人身鹿首，而就是一头完整的鹿。可就是这头完整的鹿，却坐在石椅之上，在与那位黄袍老者下棋。但无论是这黄袍老者，还是这头鹿，都是楚风无法看透的。楚风知道，他们2个的实力都远在自己之上，多半他们就是这未知藏的创造者。就在此时，2者之间的棋盘忽然有一个棋子动了。楚风却注意到，2者明明谁都没有动，就仿佛是那棋子自己动的一般。但是楚风也并未多想，到了他们这种级别的高手，意念之间都可杀人，无形之间操纵棋子，自然也是轻而易举的消失。但随着那棋子的移动，楚风不由自主地看向了那棋盘，这才发现2者下的是一盘非常简单的棋。最令楚风诧异的是，刚刚黄袍老者走了一步，非常丑的棋，这一步让黄袍老者陷入了死局。只要那头鹿再走一步，就可以赢得这盘棋，赢得那黄袍老者。只不过那头鹿却并未出手，2个人都没有任何反应，就那样盯着那棋盘，与楚风一样，像是旁观者一样看着这盘棋。晚辈楚风拜见前辈。楚风再度施以一礼，甚是客气。楚风是吧？黄袍老者问道。正是。对于对方知道自己名字，楚风并不意外，毕竟在未知藏地外，英明朝他们呼唤了自己名字不知道多少次。眼前这位神通广大，自然可以听到英明朝他们呼唤自己，自然也早就知道楚风的名字。你很有趣，并非是为了宝藏而来，而是为了救你朋友而来。黄袍老者再度说道。但是由始至终，他都只是盯着那个棋盘，连看都未看楚风一眼。不过他的一席话却让楚风很是诧异，就仿佛自己的一切都被对方所掌握了一般，被动至极。前辈所言极是，我的确是为救我朋友而来。前辈既然知道我为此而来，那敢问我朋友现在何处？既然对方已经知道楚风的来意，楚风也不再绕弯子，而是直入主题。你破开了生死阵，可你那个朋友并没有破开，并且现在情况很是不妙，他呀怕是要死在里面了。黄袍老者漫不经心地说道，就仿佛在说一件很随意的事情。然而他这轻描淡写的一句话，却在楚风的心中掀起了惊涛骇浪。黄袍老者的意思，生死阵并非只有一个，并不是所有人都会进入同一座阵法之中，应该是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相对的生死阵。楚风虽然破开了生死阵，但只是解救了自己，根本无法解救赵红，因为他们2个根本就不在同一座阵法之中。别急，你若想救，倒是可以救他。就在此时，黄袍老者再度开口，请问前辈，我该如何救我朋友？楚风问道。方法自然有，只不过你恐怕要做极大的牺牲。黄袍老者说道。前辈请讲。楚风说道。先别急着应，这个牺牲你未必愿意。黄袍老者说道。前辈请讲。楚风再度重复先前所说之话，只不过语气却变得更加急迫。怎么，无论是什么牺牲，你都愿意？黄袍老者再度问道。晚辈愿意。楚风果断应下，没有半分犹豫。这一刻，黄袍老者终于转过头来，将目光投向楚风。而当那2道目光扫向自己的时候，楚风顿时心神一颤。在那一刻，他感觉仿佛2道利刃刺穿了自己的灵魂。强，对方的实力强到了一种难以估量的地步。楚风敢断定，这位绝对不是百炼凡界之人，而是来自上界的高手。因为百炼凡界不可能拥有如此厉害的高手。不过好在，那种凌厉的目光只是持续片刻，很快那黄袍老者凌厉的目光开始变得柔和起来。有点意思。黄袍老者淡淡一笑，就仿佛看破了什么一般。我来到这里有一阵子了，你是第一个破开生死阵，成功闯过3道关卡的人，而闯关成功，自然就有奖励，这便是你的奖励。黄袍老者说话间，袖袍一甩，一团金灿灿的雾气便自袖口之中飘出。那雾气越来越浓，眨眼间便从一团苹果大小的雾气化作了一团覆盖10米之地的雾气。这雾气是宝物啊！看到这金灿灿的雾气，女王大人顿时面色转喜。这雾气
不仅光芒闪烁，其中更是流转着无数符咒。女王大人一眼就看出，这不是寻常的雾气，而是能够提升楚风修为的雾气。没错，楚风进入那雾气内，不仅可以获得武力，更是可以领悟到修武之道，修为定会有所增进。此雾名为真仙雾气，只要进入此雾之中，它便可助你突破无祖境的瓶颈，直接成为一品真仙。黄袍老者说道。不过，你若想救你朋友，便必须舍弃此物，将此物赠予你朋友，你可愿意？说完此话，黄袍老者的目光又有所变化，变得戏谑起来，就仿佛他料定楚风不愿意将此物赠予赵红，所以他在等着看楚风的笑话。也就是说，我将这雾气赠予我朋友，他就可脱困。楚风问道。自然，黄袍老者说道。晚辈愿意。楚风很是坚定地说道。听到楚风的话后，女王大人忍不住叹息一声，她自然希望楚风将这雾气自己使用，毕竟突破到真仙，那对于楚风来说，他的实力将是一个质的变化，五祖再强也斗不过真仙。可若楚风是真仙呢？以他的天赋，以他的手段，怕是百炼凡界这些真仙将少有人能与他抗衡。那个时候的楚风，在这百炼凡界内，将可以真正的横着走，甚至可以凭借一己之力灭掉那魂阴宗，完成他父亲布置给他的任务。不过，他也并没有劝楚风，因为他知道，以楚风的性格，一定会选择用这雾气救赵红的命。此事他无论怎么劝都是没有用，索性他便没有劝。只不过他仍会心疼，替楚风心疼。你确定？黄袍老者问道。虽然楚风的决定在女王大人意料之中，但显然不在那黄袍老者的意料之中。此刻听到楚风的答案后，黄袍老者很是惊讶。晚辈确定，还请前辈放出我朋友。楚风说道。年轻人，听我一句劝，虽然你已是五祖巅峰，可这个机会对你来说却是极为重要。你可要知道，有多少人在年纪轻轻之时便踏入五祖巅峰，可是这一辈子却也只能停留在五祖巅峰。五祖巅峰与真仙境看似只是一线之隔，可是这个距离却是非常遥远，并非那么轻易就能跨过去的。黄袍老者说道。前辈的好意，晚辈明白，只是与我朋友的性命相比，这不值一提。楚风说道。看来你是非救他不可。黄袍老者问道。回前辈，晚辈正是此意，还请前辈放我朋友出来。楚风很是认真的再度向黄袍老者施以一礼。姑娘，你真是交了一位仗义的友人啊。就在此时，那黄袍老者眼眸一动，下一刻在其身旁便出现了一道结界门。那结界门出现的同时，一道身影也是从结界门内跌倒而出，趴在了地上。此人不是别人，正是赵红。只不过此刻的赵红却已是身负重创，连站起来的力气都没有了。虽然赵红已经浑身无力，但是他还是努力的抬起头，看向了楚风，用那艰难的语气说道。楚风，你不可以这样，你不可以为了救我而放弃自己应得的奖励，你不可以这样，我不接受，我不接受你的赠予。看来赵红先前的确是在生死阵中，但是他却也听到了楚风与黄袍老者的对话，这一下让楚风有些头疼。他没想到这个黄袍老者会将自己与他的对话故意给赵红听，没错，就是故意的。若不是他故意为之，赵红不可能听到他们的对话。可正因如此，才让楚风头疼。他知道赵红有多倔强，虽然自己是为他好，但是以赵红的性格，恐怕宁愿自己去死，也不会接受楚风的好意。姑娘，这可就由不得你了，这个机会你要也得要，不要也得要。而就在楚风为难之际，那位黄袍老者却是忽然开口，且就在他开口的时候，他袖袍也是甩动起来，那片漂浮在楚风面前的金色雾气便向赵红飘去，很快便将赵红吞没。当那符咒流转的金色雾气将赵红吞没之后，那符咒流转的越来越快，而赵红也是发出了痛不欲生的声音。听到赵红这样的声音，楚风顿时眉头一皱，将疑虑的目光投向了那位黄袍老者。别担心，此物会强行将其力量灌输给那姑娘，待灌输完毕，她不仅伤势痊愈，她也同样可以成为真仙。黄袍老者对楚风说道。有劳前辈。楚风笑着说道。他觉得这位不会骗他，而只要没有骗他，那么赵红就安全了。不仅安全了，修为还会提升。虽然这本属于自己的提升机会没能得到，但是被赵红所得，也算是肥水不流外人田。楚风自然高兴，真是想不到百炼凡界这种鸟不拉屎的地方，还有你这么重情重义之人。不过小鬼，修武者的世界很残酷，重情重义未必是一件好事，他有可能会害了你。就比如这一次，他就害得你失去了一次直接踏入真仙境的机会。黄袍老者对楚风说道。每个人的观念皆不一样，可能在大部分人的眼中，这团真仙雾气极其重要，甚至为利奥得到它，可以让很多人与亲人反目成仇，大开杀戒，甚至残杀亿万无辜生灵，也在所不惜。可在我楚风的眼中，他远不及我朋友的性命重要。楚风说道。哈哈，好，年轻人就要有年轻人的样子，现在的年轻人可真是很少有像你这般的了。虽然从旁观者的角度，我觉得你愚蠢，可是我个人却很欣赏你。不过你毕竟是唯一一个破开这位织藏地的人，我不会让你白来的，这个便是你的奖励。黄袍老者说话间，手臂轻扬，一本书便落入了楚风手中。看到手中的这本书，楚风顿时眼前一亮，随后目光转喜。这本书乃是天军练兵谱，只不过这不再是一个残本，这是一个完整的练兵谱。我看你不仅修武天赋过人，结界之术也是利奥的。这本天军练兵谱，哪怕在上界也是至宝一件，是无数界灵师花钱也买不到的宝物。你拿回去细心钻研，然后按照其方法练兵练气，相信以你的天赋，要不了多久也可踏入真仙境。黄袍老者对楚风说道。黄袍老者的这番话与楚风之前从天军练兵谱上领悟到的一样，这越发确定了楚风之前的领悟皆是对的。多谢前辈。楚风忍不住对这位黄袍老者施以一礼，
他真的很高兴。虽然错失了那能够直接踏入真仙境的真仙武器，可是有了这本完整版的天军练兵谱，楚风迟早也可以踏入真仙境。不只是真仙境，这对楚风日后的修为突破也会起到极大的作用。所以在楚风看来，这天军练兵谱的价值可比那真仙武器要大得多。他岂能不喜？不必谢我，都是你应得的。黄袍老者淡淡一笑：前辈，敢问您为何要布下这未知藏地？您到底是何人？楚风好奇地问道。他能感觉到对方绝非寻常之辈，所以他很好奇，他来此处布下这个局到底为的是什么？我若说这不是我所布，你信吗？黄袍老者说道。晚辈信，只是若不是前辈所布，那是何人所布？楚风好奇地问道。天机不可泄露。黄袍老者淡淡地笑了起来，他的笑容蕴含深意，但楚风却不知道究竟是何意。只是对方不想说，楚风便也不再问，但楚风却忍不住去想，若不是这位老者所布，那又是何人所布？前辈，您刚刚说我是唯一一个通过未知藏地的。楚风再度问道。因为他明明不是唯一一个通过未知藏地的人。楚风很清楚，在他之前还有殷明朝与子薰衣他们两个通过了未知藏地，你自然是唯一一个。至于在外边那两个小两口吗？他们根本就没有破开生死阵，所以他们也根本就不存在。通过未知藏的这么一说，黄袍老者一句话便告知了楚风答案。原来殷明朝与子薰衣并未破开生死阵，也就是说，其实他们并未成功的闯过未知藏的。你看，我就说吧，他们根本就是瞎猫碰死耗子，都是巧合。还好你没听继续他们的，否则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听到这里，女王大人则是越发气愤。毕竟楚风听从殷明朝的指挥，可是受了不少苦头。那为何他们离开了未知藏地？楚风再度问道。他很是好奇，也想搞清楚真相。只能说他们命好。黄袍老者说道。命好？楚风越发不解。当初他们小两口在生死阵的时候，刚好我一位老友在场。我那老友是位女子，别看一把年纪了，却偏偏是富少女，心肠心善的不得了。她看那小两口十分恩爱，甚至甘愿为对方去死，便为之动容，向我求情，放他们一条生路。我实在受不了她的软磨硬泡，只好勉强答应。但是这里有这里的规矩，就算我放水，也要按照规矩行事，所以我只能修改一下破阵的规矩，破例让他们破阵，并且也给予了他们一些奖励。只不过毕竟是没有真的破阵，所以奖励也都不是很好。黄袍老者说道。而这一刻，楚风终于知道了事情的原委，他也是终于知道殷明朝的那个天军练兵谱的残本是从何而来，一定是从这里来的。只不过因为殷明朝并未真正破开生死阵，所以这位老者给予殷明朝的天军练兵谱也只是个残本，看似珍贵，但实际上却没有任何用处。而就在此时，那将赵红包裹的真仙武器已经消散开来。此刻的赵红不仅伤势痊愈，就连气息也是变得浑厚有力。这种气息是如此的独特，那是一种全新的境界，所以就连周遭被其影响的武力也变得全然不同。真仙，如今的赵红已是一品真仙，成为真仙，换作常人定然高兴不已。但是此刻赵红的脸上不仅没有喜悦之色，相反还满是沉重。楚风，谢了，这个恩情我赵红日后一定还你。赵红对楚风说道，他的话语之中有着浓浓的感激，但更多的却是愧疚。他很愧疚，是因为是楚风为了救他，所以放弃了成为真仙的机会，而也正因为被楚风所救，所以他得到了本该属于楚风的机会。赵红，你没事便好，否则我真是不知道怎么向王强交代了。楚风说道。我相公他醒来了吗？听到王强后，赵红的眼中顿时流露出了担心之色。还未醒来，不过他现在的情况很好，金鹤真仙在他的身上布置了阵法，在他醒来之前，没有人可以打扰他。楚风说道。那现在他在何处？赵红问道。放心，我已经将他转移，不过有内阵法在，不管他在何处，其实都是安全的。楚风说道。听到楚风这样一说，赵红眼中的担心则明显减少。楚风，真的谢谢你。赵红再度道谢，并且眼中愧疚之色更浓道。另外真的抱歉，抱歉。楚风露出诧异的目光，我为了获得力量骗了你，但是最后还是靠你来救我。赵红很是惭愧地说道。楚风终于明白了赵红为何要道歉。当初赵红与楚风说是他已经进入过这个遗迹，并且有一定的把握通过这个遗迹，但实际上是他从未进过这个遗迹，并且这个遗迹的凶险程度是排在整个百炼凡界第一位的。而现在楚风不仅进入了这个遗迹之中，并且还成功将他救下。赵红也很清楚楚风一定已经见到了护阵一族族长他们，楚风自然也就知道他之前是在欺骗楚风。那不重要，只要你没事便好。楚风说道。不，若不是我自私，就不会发生这种事。你是有能力闯过这里的，而若不是我被困，你就可以获得那雾气中的力量。现在成为真仙的就应该是你才对。赵红说道。若是那样的话，这个局可就解不开了。然而就在此刻，那位黄袍老者却是忽然开口。听得此话，楚风与赵红皆是不由自主地将目光投向了那黄袍老者，因为这句话可谓是另含深意。这一看，楚风与赵红注意到那位黄袍老者并未看着他们，而是看着那个棋盘。就在此时，那棋盘之上的棋子动了，而这个棋子一动，这个棋盘也就结束了，因为胜负已分。几乎就在那棋盘胜负已分之际，楚风便感觉脚下剧烈一颤，随后阵阵刺耳的轰鸣自四面八方传来，并且脚下的颤抖越来越严重，那轰鸣也是越来越刺耳，这里就要崩塌。前辈，这是怎么回事？楚风好奇地问道。他知道眼前的情况，这位黄袍老者一定可以解释，还看不出来吗？黄袍老者将目光投向楚风，笑眯眯的道：这未知藏的其实只是一个局，但这个局已经被人破了，被破开的局便没有了存在的意义。
而破开这个局的人便是你。那轰鸣不仅在未知藏地内部不断传来，就连那荒漠之外也是被那轰鸣所覆盖。怎么回事？此刻站在大阵之上的殷明朝与紫薰衣皆是目光一变，他们不是别的，都是担心楚风的安危。毕竟他们都看得出来，这未知藏的不会无缘无故如此，一定是发生了异变。然而那轰鸣不仅没有平息的趋势，反而是越来越刺耳，并且能够深深地感受到下方的沙漠在剧烈的此颤动。薰衣退后，眼见着不妙，殷明朝一把抓住紫薰衣，离开了那座大阵。几乎就在二人离开的时候，那被大阵覆盖的未知藏地顿时浓烟滚滚冲天起，下一刻那未知藏的便塌陷了下去，化作了一片深邃的巨坑，并且那塌陷的范围还在不断扩大，远不止那阵法所覆盖的区域。此等情形之下，众人皆是腾空而起，甚至不断向后退去。他们对着未知藏的充斥着浓浓的恐惧，哪怕只是简单的塌陷，但是他们也不敢在其上空停留，唯有躲到他们认为安全的地方才能安心。怎么会这样？莫非楚风失败了？紫薰衣紧张的不得了。事实上不只是他，在场的许多人都产生了这种想法，毕竟这种异变他们都是第一次看见，下意识的便觉得这是一场危机。不行，我要下去救楚风。然而就在众人退缩之际，殷明朝却忽然动身，来到了那未知藏的上空。他是准备进入未知藏的。明朝，你疯了！可几乎在殷明朝动身的同时，紫薰衣却也随之而动，并且拦住了殷明朝。薰衣，我这命是楚风救的，如今他有难，我不能不管。殷明朝说道。楚风已经闯过生死阵，他多半不会有危险。若是他无事，反而你为了救他而遇难，那你让楚风怎么办？他会是何其内疚与自责。紫薰衣劝道。薰衣，你放心，我会注意自身安危，若有不测，我会退出来。殷明朝说道。那好，那我随你一起去。紫薰衣说道。薰衣，你听得紫薰衣这样一说，殷明朝便不知如何是好了。毕竟他之前的话都是骗紫薰衣的，为了救楚风，就算有凶险，他也会闯一闯。这种情况下，紫薰衣陪他一同下去，他自然不愿意。他可以冒险，但他不想紫薰衣陪他一起冒险。而与此同时，在那未知藏地之内，崩塌也仍在继续，只不过那崩塌却未能影响楚风等人。一股力量封锁了这里，所以这里并不会塌陷。前辈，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楚风对黄袍老者问道。当年我曾与一人打了个赌，因为那个赌，我们设下了这个局。想破开这个局，并非破开3道关卡才行，而必须是破开3道关卡后，将自己所得让给他人才行。当年我便觉得这不可能，怎么会有人将自己以命搏来的好处赠与他人？但没想到还真是被他说中了，居然真有你这种傻小子存在。所以啊，小子，你可是害得老夫输了这个赌局啊！黄袍老者说这话的时候，目光忽然有所变化，感受到对方的目光，楚风顿时心中一紧，一股寒意自心中而生，杀意。在那一刻，楚风竟然感受到了杀意，不过那种感觉一瞬即逝，来的也快，去的也快，甚至让楚风觉得那很可能是自己的一种错觉。尤其是看着那个黄袍老者笑眯眯的模样，楚风更是不确定自己先前所感受到的杀意是真是假。前辈，敢问前辈尊姓大名？此局又是前辈与何人所设？楚风开口问道。他知道这位知藏的已经崩塌，这位黄袍老者也要离开，怕是现在不问，日后很难知道答案。其实他只是想要记住他们的名字，日后有机会也好报答一番。毕竟不管怎么说，若不是他们在此设下此局，楚风也不可能得到天军练兵谱。虽然一路走来不容易，自己也的确被当成了他人赌局的棋子，但楚风却是一个感恩之人，知道的太多对你没有好处。去吧，离开此处，也不要与任何人说起关于我的事。黄袍老者说话之间，眼眸便散发出了微微光华。下一刻，楚风便感觉自己被一股力量所包裹，转头观望，发现赵红也与他一样，那光芒越来越盛，强烈到楚风看不清周围的景物。不过很快的，那光芒便消退开来。当光满个消退之际，楚风发现他已经是在未知藏的之外，这里人山人海，数以万计，并且皆是修武高手，各门各派都有。最重要的是，这群人望着那已经彻底塌陷的未知藏地，已经乱作了一团。楚风，快看，是楚风！毕竟人多眼杂，很快便有人发现了楚风。而当有人发现楚风的消息传出后，所有人都将目光投了过来。成功了，他成功了！尤其是护阵一族族长以及孔顺莲、孔月华他们，此刻更是欣喜不已，因为他们不仅看到了楚风，还看到了楚风身旁的赵红，二人皆是安然无恙。楚风，真的是你？殷明朝与紫薰衣一同来到楚风近前，殷明朝激动不已，激动到有点不敢相信自己。殷前辈，紫前辈，抱歉，害得你们为我担心了。楚风说道。你们是怎么出来的？未知藏得发生了什么事？殷明朝问道。而他此话一出，在场的众人也都瞬间安静了下来，他们都默默地看着楚风，等着楚风说出答案。他们都很好奇，楚风破开生死阵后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未知藏地会塌陷？然而就在此刻，一道光芒忽然自未知藏的中心处映射而出，掠入了那天空深处。那光芒很快便扩散开来，竟然化作了6个大字：阵已破，宝已无。看着天际之上那遮天蔽日的6个大字，所有人都是心中一紧。再度看向楚风之时，众人的眼中皆是或多或少的涌现出了一抹敬佩之色。他们已经无需再问，天际之上的6个大字已经给了他们答案。楚风，你也未免太厉害了，居然连未知藏的都被你所破。楚风，你在那位知藏地内到底获得了怎么样的宝物啊？楚风，你可知道那位知藏的建造者究竟是何人？他为何要这么做？震惊片刻后，众人的问题如同狂风暴雨一般向楚风冲击而来。虽然知道楚风是拿到了未知藏地的宝物，所以未知藏地的才为之崩塌，但是他们仍然有很多问题想要问。好了，诸位，
楚风破阵不易，容他稍微歇息片刻吧。可就在这时，殷明朝却是大袖一挥，一层结界之力直接将楚风与外人隔绝。此刻，在这层结界之力内，只有7个人：楚风、赵宏、护阵一族族长孔顺廉、孔月华以及殷明朝和子薰衣。殷明朝此刻一脸凝重，所有人都以为殷明朝是有要事要说，可谁曾想，殷明朝忽然对楚风深鞠一躬，满含歉意的道：“楚风，抱歉，是我对不住你。殷前辈，您这是做什么？”楚风赶忙上前搀扶：“我们的破阵之法是错的，却还要你去做。若不是你自行顿悟，使用幻境中的破阵之法，怕是我们会直接将你害死。”殷明朝说道：“楚风，真是抱歉。”就连子薰衣也是歉疚满满：“2位前辈，你们不要这样。其实你们的破阵之法定然也是有效的，否则你们怎么能够从中而出呢？”楚风说道。他明知道对方的破阵之法是错误的，可是并不想打击对方的自尊心。反正魏之藏的已经没有了，不管他们的破阵之法是否有效，总归也没人可以继续尝试了。楚风，你不必安慰我们了，我们能够想得明白。然而，不管楚风怎样说，殷明朝似乎认定了自己的破阵之法是错误的。这也难怪，他们好歹都是历经世事的人物，又怎么会分辨不出？事实上，不仅殷明朝与子薰衣想到了，在场的许多人都想到了，都觉得殷明朝的破阵之法是错的。就算不是错的，至少也不如楚风的破阵之法那么正宗。否则，为何楚风破阵之后，这位之藏地就消失了，而殷明朝他们破阵之后，这位之藏的还在？人们只是顾及殷明朝的面子，没有直说而已，但是心中皆已有数，这不是重点。只要楚风与赵宏无事，这便是好的。护阵一族族长说道：“是啊，没事就好。”子薰衣也是附和的说道：“他虽然也自认为自己错了，但却不想殷明朝有太多的心理负担。赵宏这修为竟然已经踏入真仙，看来此次收获不浅啊。”护阵一族族长说道：“这修为是楚风给的。”赵宏说道。听得此话，几人先是一愣，但是看着赵宏那惭愧的模样，他们很快便猜想到了什么。破开阵法的应该是楚风，赵宏只是被楚风救出来的。至于这修为，连赵宏都那样说了，那他们便也不能猜到了。说正是吧，楚风，此次倒是有一个好消息，魂阴宗的巢穴，我们已经知道在何处了。殷明朝说道。当真？听得此话，楚风也是顿时大喜，这还要多亏了你，若不是你们抓到了魂阴宗的人，倒也不可能这么快就打听到魂阴宗的下落。殷明朝说道。那我们什么时候行动？楚风问道。他可是比任何人都急切的想要灭掉那魂阴宗，毕竟魂阴宗作恶多端，以婴儿修炼，早一天灭掉他们，便等于是早一天解救了天下苍生和那些无辜的孩子们。事不宜迟，我们准备现在就出发。殷明朝说道。随后，殷明朝便解开这结界，与众人说起进攻魂阴宗的事情。其实，在此之前，殷明朝早就与各方势力提过此事，也早就获得了各方势力的赞同。现在得知魂阴宗的位置，自然也是二话不说的，便同意了殷明朝的决定，准备立刻出发，直奔魂阴宗大本营。我们的恩怨可否放下？但当众人同意之后，殷明朝却特意看向了孔顺廉与孔月华。大敌当前，先除掉魂阴宗再说。孔顺廉说道。好，见对方同意，殷明朝笑着点了点头。眼下他们的确需要孔顺廉与孔月华的力量，但最重要的是，殷明朝也是真心实意的，想与孔月华他们和解。薰衣，你殷明朝又看向了子薰衣，他很放心不下子薰衣，他怕子薰衣离开他会再度想不开，尤其是以他对子薰衣的了解，子薰衣下定决心是很难改变的，而他真的不想子薰衣就那样死去。魂阴宗是百炼凡界最大的祸害，没有什么事比除掉他们更重要。子薰衣说道。薰衣，你愿意帮我？听得此话，殷明朝顿时大喜，他喜悦的并非是子薰衣帮他们，而是子薰衣至少还可以继续留在他身边，这样的话他便有机会劝子薰衣，并非帮你，而是为了百炼凡界的众生。子薰衣说道。好，薰衣说的对，这场战争与个人无关，而是关乎到了整个百炼凡界。诸位，就让我们为百炼凡界众生而战。殷明朝忽然高声呼道，为百炼凡界众生而战。下一刻，如同山呼海啸、万雷齐鸣一般的声音在这片荒漠之上回荡。然而，就在殷明朝准备率领众人攻打魂阴宗的老巢之际，数只散发着蓝光的小鸟自四面八方飞来。那鸟很是独特，不仅速度极快，并且是一闪一闪而来，如同瞬间移动一般，且最终它们落入了人海之中。此鸟名为蓝光闪烁鸟，是一种传递消息的方式，与金色闪光鸟类似，不过传递消息的速度会更快一些。城主大人，接受了那蓝光闪烁鸟讯息后，英雄城的一位长老面容变得凝重起来。莫非城中发生了何事？殷明朝知道那是从英雄城传来的消息，城中传来消息，魂阴宗散发邀请帖，邀请百炼凡界各方人士到他们的老巢参加盛典。那位长老说道。盛典？什么盛典？听到这个消息后，在场的许多人都是露出惊讶之色。魂阴宗做事向来隐秘低调至极，甚至除了一等势力之外，都很少有人知道魂阴宗的存在。现在魂阴宗竟然如此张扬，实在是让人感到匪夷所思。说是修武盛典，可以帮助百炼凡界的所有人提升修为。那长老说道。那邀请帖上可有魂阴宗老巢的位置？殷明朝问道。有，与我们所得知的位置是一个地方。长老回道。莫非诸位得到的消息皆是此事？殷明朝问向在场众人，因为他知道除了他英雄城之外，其他势力也都在刚刚接收到了消息。回阴城主，正是此事。各方势力内接受到消息的人一同说道。魂阴宗究竟卖什么关子？此刻殷明朝陷入了沉思之中。本以为从鬼杀老魔那里打探到魂阴宗的消息，可以打魂阴宗的措手不及，但是现在这种情况显然是不能发动奇袭了。对方既然敢邀请天下之人，
就一定做好了完全的准备。城主大人，现在怎么办？众人问道。此事定有蹊跷，不能大意，先回英雄城，待我与各方掌教商议之后，再做定夺。决定之后，英明朝便率领着众人向英雄城内返回。与此同时，如仗剑仙门、佛光天寺的人也是向各自势力的掌教传递消息，准备到英雄城会合。而就这浩浩荡荡的人马走后，那遮天蔽日的自己也是开始消退。这片荒漠很快便被狂风与黄沙所笼罩，荒凉的气息弥漫开来。可忽然之间，在那黄沙废物的虚空之上，却出现两道身影，其中一位是黄袍老者，另外一位则是那只鹿。此刻，那只鹿就如同寻常的鹿一般，站在黄袍老者的身旁，可是他的目光充满灵性，让人知道他绝非凡物。眼下，这两位皆是望着楚风等人离去的方向，没人知道他们在想些什么。当英明朝等人返回英雄城没有多久，仗剑仙门掌教以及佛光天寺主持也都纷纷来到了英雄城内。经过各方打探，他们可以确定，这次魂英宗广发邀请函乃是付出行动了的，而并非是虚张声势，并且这邀请帖不仅仅是针对强大势力的，几乎是向百炼凡界所有势力都发出了邀请帖。此举无疑就是向整个百炼凡界公布了他们的存在，并且还以修武盛典的名义邀请众人。一时之间，英明朝等人也是想不通魂英宗究竟是卖的什么关子。但可以确定的是，凭借他们对魂英宗的了解，魂英宗此举绝对不会像是表面那么简单。最终经过商讨，联盟大军决定孤注一掷，弃守城池，集结他们可以集结的最强兵力，直接攻打魂英宗。成败在此一举。而当集结了英雄城、仗剑仙门、佛光天寺以及诸多二等势力，堪称百炼凡界最强的联盟大军，在向那魂英宗的老巢前行的时候，各方势力也都在向魂英宗前行。虽然他们前行的速度远不如联盟大军，可是他们却比联盟大军出发的时间要早得多。这些人都是不明真相之人，在他们的世界中，从未听说过魂英宗的名字。突然出现的邀请函，让他们有的以为是天上掉下来的馅饼，有的则以为是一场骗局。可不管是怎么想的，抱着半信半疑的心理，他们都选择去一探究竟。毕竟这可是关乎着修为的事情，他们都不想错过这次机会。千军万马之中，战旗飘荡，气势逼人，尤其是那一辆辆庞大的战车，竟碾压虚空而走，更是威风凛凛。而凡是能够在战车之中的人，那定然是有着一定身份的人，其中便包括了楚风。楚风享受到了联盟大军中的最高待遇，他所在的战车是最强者们所在的战车，这里除了楚风之外，所有人都是真仙级别的强者，这其中也包括赵红。赵红并不喜欢这种场合，便离开了这座战车。楚风见他久久不归，便想去找他，可是刚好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口袋大师。口袋大师站在大军的边缘处，向前方观望着。大师怎么不到战车中去休息？楚风上前问道。虽然口袋大师不是真仙强者，但却也是五祖巅峰，他这种身份的人也有战车供其休息才是。善哉善哉，难得各方势力联手作战，并且还是除恶扬善之正义之举，贫僧想感同身受一下。口袋大师说道。他所说的难得，楚风能够理解，毕竟百炼凡界的这些势力都有各自的私心，他们联手闯一记的时候很多，但却也是各怀私心，如同这般目标一致的作战，实属难得。而实际上，现在为了加快赶路速度，所有人都是借助英明朝的力量前行的，所以不管是在战车之上的，还是在外面的人，前行的速度都是相同的。众人赶路并不辛苦。大师，晚辈有一件事想与大师请教一下。楚风问道。何事？口袋大师问道。关于佛光天寺开山祖师的事。楚风说道。关于佛光天寺开山祖师的事情，楚风也曾向其他人侧面的打听过。佛光天寺的开山祖师是一个法号为佛光的人，不过这位佛光方丈虽然是佛光天寺的开山祖师，可是他的修为似乎并不高，并且佛光天寺建了没有多久，他便去世了。至于佛光天寺崛起，则是在佛光去世的多年之后，但是佛光天寺为何崛起，则是一个谜。而楚风之所以打探此事，其实是想打探那只神秘的老猫。毕竟那只老猫说过他是佛光天寺的开山祖师，但楚风觉得那老猫不可能是佛光和尚，多半是与佛光天寺的崛起有关。原来是这件事，我佛光天寺的开山祖师自然便是佛光方丈，这件事可谓是人尽皆知。话到此处，口袋大师忽然意味深长地笑了起来，对楚风说道。但我想楚风施主想知道的并非是这件事。楚风注意到口袋大师说此话的时候，一层隔音结界已是无声无息地将他们二人覆盖起来，也就是说从现在开始，他们二人的对话外人都将听不到，唯有他们两个可以听到。大师，我想问的是，帮助佛光天寺崛起的那位。见口袋大师已经识破自己的意图，楚风也不再拐弯抹角，而是直接问道。我就知道你想问的是这件事情，这也不怪你，天下间对此事好奇的人实在太多了，但是这件事情可是我佛光天寺的秘密。口袋大师说道。听得此话，楚风心中一沉，既然是秘密，那么显然今日也要无功而返了。可就在此时，口袋大师却笑着说道。不过方丈曾说过，若是你想知道此事的话，倒是可以与你想说，不过有一个条件，这件事对外一定要保密。此事晚辈一定保密。楚风说道。说来你别不信，在外界看来，让我佛光天寺崛起的定然是一位来自上界的高人，而他们都猜测那是一位德高望重的高僧，否则不会对我们这样一座寺庙施恩。可是实际上帮助我佛光天寺崛起的并非是圣人，甚至可以说不是一个人，而是一只猫。口袋大师说道。对上了，果然就是那只老猫。楚风快问问关于那老猫的事情。女王大人兴奋地说道。那只老猫太神秘了，不仅夺得了战海川的传承，还夺得了封神竹简，实力强横且狡猾至极。
最重要的是，那只老猫还绑走了雪姬，不知意欲何为。所以，对于这个家伙，无论是楚风还是女王大人，都想要摸清他的底细。猫为何会是一只猫？莫非是妖族之人？尽管楚风已经见过了那老猫，但显然佛光天寺的人并不知道楚风与那老猫有交集，所以楚风自然也要装作不认识那只老猫。是妖族，也可能不是妖族。总之，他的实力很强。我佛光天寺能有今日，全靠了他。所以我佛光天寺一直视他为老祖。口袋和尚说道：“难道说连你们也不知道那老祖究竟是何来历吗？”楚风问道：“我们能得到老祖的帮助，只是机缘巧合。至于老祖的来历吗？我们并不知晓，只知道老祖来到百炼凡界是为了封印一物。”口袋和尚说道：“封印一物是为何物？”楚风问道：“此物究竟是什么？被封印在了哪里？我们都不知晓。只听老祖说过，那物非百炼凡界之物，来自天外，嗜杀成性，残忍至极。老祖说，此物若是再现，整个百炼凡界必将生灵涂炭，无一生还，那将是百炼凡界难以逃过的劫数。”口袋和尚说道：“此物如此凶残，那么那位老祖为何只是将其封印，而不是将其彻底根除？他将其封印在百炼凡界，岂不是在百炼凡界种下了隐患？”楚风问道：“老祖说，那物与他有些交情，不忍杀他，所以只得封印。至于祸患的问题，当年我佛光天寺的方丈也曾与老祖说起过。”而老祖的回答，爱话到此处，口袋大师无奈地叹息一声，似是有难言之隐。是何回答？楚风问道。老祖说，他人死活与我何干？口袋大师说这话的时候，一脸羞愧。虽然那老猫并非佛教中人，可是总归与他佛光天寺有关，他们又敬其为老祖。可是一方面，他们又要向善，所以自然而然的就觉得有这样一个老祖，其实是一件难以启齿的事。而听得口袋大师的回答后，楚风反而觉得情理之中。这话从那老猫口中说出来，楚风丝毫不意外，相反，这很符合那老猫的风格。事后，楚风又打探了一下关于那老猫的事情，但是奈何口袋大师也是所知有限。简而言之，那老猫也只是顺手帮佛光天寺一次而已。以他那老奸巨猾的性格，自然不会与佛光天寺的人说太多自己的事。所以楚风相信口袋大师并没有骗他，他们对于老猫的确是所知甚少。虽然未能打探到关于老猫有用的信息，但楚风也并未回到战船之中休息，他选择了一个僻静的地方，布置了一道隐藏结界，将自己隐藏了起来。他这做是想给自己留下一个安静的空间，细心品读一下那本《天军练兵谱》。毕竟这本书，楚风若是彻底掌握，可是能够让楚风的修为有所增进的，并且这种增进不只是一次两次的突破，可以说是可以终身受益的。但是哪怕楚风得到的是《天军练兵谱》完整版，可是想要彻底领悟，却也需要一些时日。而楚风还未彻底领悟《天军练兵谱》的时候，联盟大军就已经抵达了陈氏天城。这个陈氏天城是由一个陈氏天族所主宰的城池，陈氏天族也具备天级血脉，虽然远不如孔氏天族与周氏天族那般强横，可在百炼凡界也是一个二等势力，实力与落霞谷和三星殿相仿，但是名声与威望可就要在落霞谷与三星殿之上。在百炼凡界，这陈氏天族可以说是一个名声响亮的势力。而根据邀请函的提示，以及从鬼杀老魔口中打探到的消息，这个陈氏天城便是魂婴宗的老巢所在。眼下这陈氏天城不仅大门紧闭，那防御结界更是已经张开，除了城内中人，外人皆是不可入内。而在陈氏天族之外，已经聚集了数十万人之多，他们都是受邀而来。可是在他们来到此处后，陈氏天城便一直大门紧闭，根本没人招待他们。若不是在那陈氏天城之外树立的几杆大旗上写着魂婴宗3个大字，人们还都以为是上当了呢。快看，那是什么人？竟有如此气势！天哪，是英雄城、仗剑仙门和佛光天寺，他们怎么来了这么多人马？莫非他们也收到了那个魂婴宗的邀请？太不可思议了！那魂婴宗到底是何来头？竟然连这些庞然大物也能够邀请得来。当看到浩浩荡荡的联盟大军后，聚集在此处的人们顿时发出了山呼海啸般的欢呼。毕竟在他们眼中，英雄城、仗剑仙门、佛光天寺这3个势力可是现如今百炼凡界的主宰。一点也不夸张地说，对于许多人来说，这3个庞然大物简直就如同神灵一般，在百炼凡界众生的心中位置极高。想不到陈氏天族竟真的与魂婴宗有着勾当，隐藏得够深的呀！当看到那魂婴宗的大旗之后，联盟大军的不少人都是露出了憎恶的神色。若不是亲眼所见，他们还真是有些不敢相信。因为这陈氏天族所掌管的陈氏天城可不是什么荒凉之地，并且这陈氏天城内掌管着一个拍卖场，那拍卖场在整个百炼凡界都极具声名，所以莫说是百炼凡界的其他人，哪怕联盟大军的许多人都曾来过此处，但是他们却并未发现这陈氏天城会与魂婴宗有着什么关系。可见这陈氏天族伪装的当真是极好。魂婴宗，我倒是要看看你们这次到底耍的什么把戏。就在联盟大军也为之感叹之际，殷明朝从战船之中走出，来到了联盟大军的最前端。快看，是殷明朝，是殷明朝大人！当殷明朝出现之后，那聚集在陈氏天城之外的众人顿时欢呼不断。他们都没有想到，就连殷明朝这种大人物也会来到此处。毕竟殷明朝可是现如今百炼凡界公认的第一强者啊！诸位，我长话短说，这魂婴宗可不是什么善辈，魂婴宗乃是百炼凡界存在了多年的魔教势力，他们修炼魔功，以婴儿的肉身进行修炼，这么多年来残害了无数生命。相信对于此事，大家也是有所耳闻，甚至更是有人深受其害。殷明朝以雷鸣一般的声音高声说道：“什么？原来魂婴宗便是那个传说中以婴儿的肉身进行修炼的邪恶势力吗？
听到殷明朝的话后，不少人都恍然大悟，随之在他们的脸上涌现出了后怕的神色。他们虽然没有听过魂阴宗的大名，可是他们却曾听说过一个邪恶的势力。毕竟魂阴宗作恶多端，他们残杀的婴儿那么多，并且有时候连残骸的尸体都不处理掉，这导致见过那惨烈一幕的人不在少数。所以对于魂阴宗，可能很多人都为之陌生，但是对于这个传说中专门残害婴儿的邪恶势力，其实百炼凡界的众生早就有所耳闻。原来这个魂阴宗就是那个邪恶势力，他们竟然还敢大张旗鼓地邀请我们过来，莫非他们还想残害我们不成？殷明朝大人，这魂阴宗作恶多端，罪不可恕，您可要为我们做主啊！一时之间，在场的众人都开始讨伐起这魂阴宗。诸位放心，今日我英雄城联合仗剑仙门与佛光天寺等势力，为的就是铲除魂阴宗这个百炼凡界的毒瘤。不过诸位可能有所不知，魂阴宗的实力不容小觑，等下开战，死伤难免，所以劳烦各位还是退避一下，一边遭受牵连。殷明朝说道。他此话一落，那些原本聚集在陈氏天城之外的众人，一个个便拔空而起，如同被惊吓的群鸟一般，向四面八方飞掠而去。殷明朝的这番话不像是开玩笑，而此刻的联盟大军更是杀气腾腾。他们都觉得殷明朝所言是真，而他们也都是惜命之人，既然知道有危险，自然也是赶忙逃开，谁都不想平白无故的在此处丧命。然而就在众人退散之际，那座封锁了陈氏天城池的结界竟然开启。这一刻，联盟大军的所有人，甚至包括那些正在退避的人们，都将目光投向了陈氏天城。他们都想要看一看这臭名昭著的魂阴宗到底有何能耐，竟敢光明正大的邀请这么多人来到此处。当那阵法开启之后，原本平静的城内也是变得不再平静，无数道身影密密麻麻的自城中飞掠而出，遮天蔽日一般出现在了众人的视线之内。这些身影皆是身穿黑色长袍，人数之多足有数十万。见到如此情形，联盟大军也是变得严阵以待，因为对方的打扮正是魂阴宗的打扮，并且人数如此之多，他们不敢有轻敌之意。可是很快的，他们便发现那些人虽然都穿着魂阴宗的衣服，可是普遍修为却并不是很高，与联盟大军这精英大军相比，可谓天差地别，完全不在一个层次上。若说联盟大军乃是飞在天上的雄鹰，那么此刻陈氏天城上方的这些人就只是区区苍蝇。而仔细一看，人们才发现那些人竟然全部都是陈氏天族的人。陈氏天族的大军整齐地站立在虚空之上，与联盟大军形成了对峙的状态。明明实力悬殊，可他们竟然有恃无恐，面对联盟大军没有丝毫惧意，并且很快的一道身影也是自人群之中走出，来到了陈氏天族的最前端。这位是一位修为在五祖巅峰的老者，而他便是陈氏天族的族长。本人陈氏天族族长，代表魂阴宗，欢迎远道而来的诸位上宾。陈氏天族族长笑眯眯地说道。这么说来，你是真的加入了魂阴宗？殷明朝开口问道。我从未说过是这是假的。陈氏天族族长说道。那我问你，你陈氏天族这些身穿魂阴宗服饰之人，可是否都曾拿无辜的婴儿修炼过魔功？殷明朝再度问道。的确修炼过，但有一点我要纠正，那并非魔功。陈氏天族族长竟没有丝毫犹豫，果断地承认，并且如此坦诚，就好像这不是什么可耻的事情一般。真是猪狗不如的畜生啊！天下间怎会有如此残忍的家伙？而见其亲口承认此事后，联盟大军以及那些已经退到远处的众人，皆是气愤不已，一个个咬牙切齿。很好，既然你们承认，那就别怪我殷明朝对你们不客气了。殷明朝说话之间，顿时长衫飘动，黄发乱舞，磅礴的威压更是自其体内散发而出，如同无形的潮水一般，向那陈氏天城覆盖而去。在殷明朝释放威压的一刻，陈氏天城外的所有人都是目光一动，他们能够感受到殷明朝此刻散发的威压具备着多么强大的力量。在殷明朝这等力量面前，莫说陈氏天族的那些族人，就算整个陈氏天城也可以在顷刻之间全部摧毁。所以当感受到殷明朝的威压之时，所有人都产生了一种想法：百炼凡界第一强者，名不虚传，连孔氏天族都被殷明朝以一己之力屠灭。他们相信今日这魂阴宗更是在劫难逃。可是就在众人以为陈氏天族就要在顷刻之间灭亡之际，忽然一层磅礴的威压自陈氏天城的中心区域横扫而出，刚好在陈氏天族之外，与殷明朝的威压碰撞在了一处。两股威压碰撞在一处，顿时发出一声刺耳的轰鸣，磅礴的力量更是产生反噬之力，向联盟大军反扑而来。不过好在殷明朝站在前方，只见其大袖一挥，便将那凶猛的反噬之力给扫开。然而当人们再度看向陈氏天城之际，才惊愕地发现陈氏天城竟然也是分毫未损，而陈氏天族的众人竟然也是一个未伤。那自陈氏天城出来的威压竟与殷明朝的旗鼓相当，那至少是一位二品真仙。发生这种情况后，联盟大军还好，可是那些不明真香的人可就吓了一跳。在他们看来，魂阴宗就算再强，可也绝对无法与联盟大军相比，殷明朝更是可以一个人就灭掉他们所有人。但是现在来看，显然没有他们想的那么简单，对方竟然有二品真仙坐镇，这就说明具备着一等势力的实力。殷明朝，你们若是想做我魂阴宗的上宾，我表示欢迎，可你若是想伤我魂阴宗的人，我魂魄渊可不答应。就在众人震惊之际，一道身影也是自那陈氏天城的中心飞掠而出，来到了众人视线之内。这位同样身穿一件黑袍，可是同样的黑袍穿在他的身上却显得气度非凡，霸气无比。这是一位中年男子，他自人群之中而来，似是一位君临天下的王者。看到这位，楚风目光一动，别看他只是中年男子的模样，可楚风却能够看得出来，他实际上是一个活了近万年的老怪物。
而如此实力，想必他应该就是魂婴宗的真正主人。在魂婴宗宗主出场之后，又有数万人自尘世天城之中飞掠而出，跟随着魂婴宗宗主来到了尘世天城之外，与联盟大军形成了对立之势。这一刻，莫说那些不了解魂婴宗的人，就连联盟大军也是感觉到了一股强大的压迫感。魂婴宗宗主不仅散发着2品真仙的气息，在他的身旁还跟着4位1品真仙，其中2位楚风认识，曾在八荒乱坟岗遇到过。而此刻这4位1品真仙如同4位护法一般，站在了那中年男子的左右。而除了这5位真仙之外，那些跟随着他们出现的数万大军，实力也是不容小觑，竟然全部都是5祖境，并且就连5祖巅峰的高手也有1000余名。这才是魂婴宗的主力大军，一群心狠手辣且实力强悍的群体。但是值得一提的是，这一次魂婴宗的大军出现，与楚风之前见到有很大的不同。之前在他们的身上，楚风能够感受到浓郁的戾气，那是用婴儿的生命所磨练出来的戾气。但是今日，他们身上的戾气竟然都没有散发出，应该是用某种特殊的手段给隐藏了起来。今日真是见到了一些老熟人，但我知道还是有很多人不认识老夫。先做个自我介绍，在下魂破渊，乃是魂婴宗的宗主，我代表魂婴宗欢迎远道而来的诸位。果不其然，那位名为魂破渊的男子就是魂婴宗的宗主。真是没想到，你们居然真的都在这里，这样最好，我可以将你们一网打尽。对于这位的自我介绍，殷明朝没有一丝好感，但是在他的身上却散发出了磅礴的杀意，在他的眼中涌现出了一抹难以控制的狂喜。凭借殷明朝对魂婴宗的了解，今日魂婴宗的人基本上都到齐了，这对于准备铲除魂婴宗的他来说，可谓是一个极大的好消息。殷明朝，我知道你对我魂婴宗有很深的偏见，但是我们真的没有必要刀剑相向。魂婴宗宗主对殷明朝说道。相比于殷明朝的杀气逼人，他竟然是一脸的温和，就如同他此刻面对的根本就不是生死大敌，而是友人一般。偏见，你们的所作所为只是偏见吗？难道说那么多无辜的婴儿被你们残害，这也算偏见？那可是连这个世界都还没能好好看上几眼的孩子啊，你们怎么能下得了手？殷明朝愤怒的声音徘徊在这片天地，铿锵有力。魂婴宗，你们死不足惜，应该把你们碎尸万段，让你们万劫不复。紧随其后，在场的所有人都一起讨伐起魂婴宗。毕竟魂婴宗的所作所为的确令世人难以接受。我承认，我魂婴宗那样做的确不对，可若是我说我魂婴宗这么做其实是为了造福百炼凡界的众生，你们又是否能够理解？魂婴宗宗主说道。什么？为了百炼凡界的众生？真是可笑！还不待殷明朝说话，围观的众人便发出了讽刺的声音。这简直是他们听过最荒唐的事情，这简直就是在侮辱他们的智商，把他们当成傻子一样来耍。我知道，我说了，你们未必会信，可事实就是如此。魂婴宗宗主说道。真是荒谬之极！殷明朝怒火中烧，懒得与其废话，拔出祖兵便有动手之意。等一下！可就在这时，仗剑仙门的掌教却是拦住了殷明朝，说道：他们应该不会无缘无故将我们引到此处，不妨听他们说上一说，看看他们到底还有什么手段，到底有着什么样的目的。随意，明朝冷声说道，有些不悦。在他看来，如魂婴宗这种存在，根本就没有和他们废话的必要，直接将他们斩杀个干干净净最为干脆。但是不管怎么说，他们眼下这是联盟大军，仗剑仙门的掌教也是一位2品真仙，或多或少都要考虑一下他妈的建议，毕竟他们是盟友。魂破渊，别怪我不给你机会，既然你要说，那我今日就让你好好说个清楚，我倒要看看你们还能耍出什么花样。仗剑仙门的掌教对魂婴宗宗主道：浩瀚天外，世界无数，与上界我们无法相提并论，可奈何众多凡界之中，我百炼却也是弱的。为此，我魂婴宗祖师甚是苦恼，他一生都在为了提升百炼凡界众生的整体实力而苦恼。可修武之道对于个人的悟性极为重要，想要将百里凡界的整体实力提升上去，这是一件非常难，甚至是根本就不可能的事。可皇天不负有心人，我魂婴宗的祖师得到了一场奇遇，自那奇遇之中，他发现了一种可以强行将修武之道灌输给他人，甚至帮助他人提升修为的方法。只不过想要将这个方法实现，需要一个漫长的过程，甚至要付出极大的代价，那就是不停地用新生婴儿的生命来淬炼这一方法，通过不断的淬炼与实验，才能最终实现。而我魂婴宗的老祖也很清楚，只要实施这个方法，就一定会被世人所痛恨与仇视。毕竟在得到成果之前，没有人会相信我们这么做其实是为了造福整个百炼凡界的后人。可是为了百炼凡界的后代，为了我百炼凡界的未来，有些牺牲是必要的。为此，我魂婴宗正式成立。这么多年来，我魂婴宗一直如同过街老鼠一般，一直遭受所谓名门正派的打击。我魂婴宗的兄弟死伤无数，可我们却一直坚持着，一边被你们痛恨，一边做着为你们以及你们后辈有利的事。魂婴宗宗主说道。住口！就在此刻，紫薰衣忽然大喝一声，此刻的紫薰衣竟然气得瑟瑟发抖。他指着魂婴宗宗主，无比愤怒地说道：伤害了那么多无辜的孩子，竟然还给自己找了个如此冠冕堂皇的理由，你们简直人神共愤，猪狗不如。话到此处，紫薰衣又看向殷明朝，说道：明朝，不要再与他们废话了，不要再听他们在这里胡扯，将他们全部除掉，不能让这群畜生存活下去，不能再继续让他们祸害无辜的生命。对，杀了他们。紫薰衣开口之后，无论是联盟大军还是那些围观之人同时开口，他们本就对魂婴宗痛恨欲绝，而魂婴宗宗主所说出的这个理由更是彻底的激怒了他们。现在那数万人同时高呼，他们只有一个意愿，就是灭掉这魂婴宗。不会了！可就在这时，那魂婴宗宗主却再度开口，而他的声音之响亮，竟然盖过了那数万人的声音，甚至在他开口的时候，就连虚空与大地也是剧烈的震动。嗡鸣之音
不断的震颤着。这一刻，众人竟纷纷闭上了嘴。二品真仙的实力让在场的许多人感到畏惧，毕竟那可是在意念之间便可让他们尸骨无存的强大存在。我们不会再去害死任何一个无辜的婴儿，因为我们经过这么多年的努力，已经成功了。我们已经成功的掌握了这种可以提升所有人修为的方法。今日叫大家来，就是想为大家展示这一成果，让我百炼凡界的众生享受这一成果。我也知道我口空无凭，我这样说出来，大家也根本不会相信我。但是当事实摆在你们面前，你们就一定会相信。相信我所说的并非是荒谬言论，并非是无稽之谈，而是事实。我并没有欺骗大家。所以接下来我就向我百炼凡界的众位同胞展示一下我魂婴宗这么多年来以牺牲新生婴儿所换来的成果。来吧，让我们一起来见识一下这座魂婴大阵的力量。魂婴宗宗主此话说完，便捏出了一道法诀。下一刻，在那在场的每个魂婴宗成员的身上都散发出了一股黑色的气焰。那黑色的气焰相互交织，竟然在虚空之上形成了一座磅礴的大阵。只不过这座大阵与众不同，这并非是寻常的结界阵法，而是结合了众人身上的力气所凝聚而成的阵法。这阵法，看到这座阵法，不少人都是目光一动，他们都被那阵法的磅礴的气势所震慑到了。陈氏族长，相信大家都是认识，他在1000年前就已经踏入了5祖巅峰，但是这么多年了，他迟迟未能踏入真仙境。但是我现在就可以用这座魂婴大阵帮助他突破修为。大家看好了，因为你们都将是这个奇迹的见证者。魂婴宗宗主说话之间，意念一动，自那大阵之中便有道暗黑色的力量掠出，将陈氏天族的族长笼罩在了当中。哇哇！下一刻，陈氏天族的族长便发出了撕心裂肺一般的惨叫。但最令人毛骨悚然的是，当他发出惨叫之时，人们还能听到婴儿的哭声，那是无数婴儿的哭声，也是自陈氏天族族长的方向传出。可那分明不是陈氏天族族长的声音。一时之间，在座的许多人都被那大阵的气息以及那婴儿的哭声弄得不寒而栗。